自10月9号完全切断与韩国连接的公路和铁路后，15号中午，朝鲜在三八线自己境内一侧炸毁了连接两国的部分道路，韩军随即进行应对射击。当天，朝鲜劳动党中央委员会副部长金宇正发表谈话称，韩国军方就是此次无人机渗透事件的主谋，挑衅者必将付出代价。朝韩对峙是否面临失控风险？来看报道。韩国和朝鲜之间的紧张对立局势持续升级。据韩国军方联合参谋本部15号消息，朝鲜于当天中午12时左右，在朝韩三八线以北的朝方一侧炸毁了连接两国的跨境公路京义线和东海线北侧的部分路段。韩方公布的视频显示，现场浓烟四起。韩国军方称，朝鲜的爆破行动未对韩方造成任何损害。作为回应，已在三八线以南的韩方一侧范围内进行了反制射击。韩军方还表示，对于朝方此举并不意外，因为在此前一天，也就是14号，已通过监视设备观察到朝鲜疑似在进行炸毁道路的准备活动。目前，美韩正加强监视和警戒态势，同时保持充分准备。据悉，美日韩副外长会将于16号在首尔举行，预计半岛问题将成为讨论重点。因为朝鲜它最终还是要和美国进行对话、进行谈判，所以，我对半岛形势的总体判断是，它不会，有一个重大的战争的风险，但是，因为误判而出现失控的可能性还是存在的。本次遭到炸毁的京义线和东海线道路是朝韩之间具有历史意义的交通线，分别位于朝鲜半岛的西海岸和东海岸。其中，京义线是一条全长499公里的铁路，从首尔站出发，途经高阳市、坡州，前往朝鲜的开城、平壤、新义州。最早通车于1906年日本殖民期间。而东海线又称东海北部线，是1937年开通的铁路，连接襄阳至元山，全长180公里。1950年朝鲜战争爆发以后，两条铁路线宣告中断。此后，在朝韩历史和解的努力当中，两条铁路线及其附属公路交通一度重新开通，被视为朝韩和解与合作的象征。韩国统一部发言人具炳山15号表示，朝韩铁路和公路被毁的责任在于朝鲜。他还称，作为朝韩峰会后启动的合作项目，京义线和东海线使用了平壤要求的贷款协议提供的材料和设备建造，总额达1.3亿美元，朝鲜仍有义务偿还贷款。有分析认为，朝鲜近期从无人机事件到炸毁朝韩连接通路的一系列高调举动，也具有彻底切断朝韩同族血脉和两国联系的象征性意义。半岛局势突然升温，并不是某个事件导致的，应该说是两个朝韩关系的整体的底色导致的。因为今年以来，朝鲜已经把韩国设定为永久的敌国，而韩国的统一政策里边，也是删除了以和平为基础的统一，两国关系的敌对性整体上增加了，这也导致了两国因为一些特殊的事件而导致关系紧张的可能性。目前，朝鲜方面暂未对韩方发布的上述消息作出回应。15号当天，朝鲜劳动党中央委员会副部长金宇正发表谈话称，朝方已掌握韩国军方无人机渗透进入平壤事件主谋的确凿证据，挑衅者将为此付出代价。外界注意到，金宇正在过去几天已连续发表讲话。他在14号表示，无人机渗透至平壤事件由韩国军方主导，并将韩国描述为美国驯养的势力，指美国也应当为此事负责。据朝中社报道，朝鲜最高领导人金正恩14号主持召开了国防和安全会议。在听取汇报后，金正恩指明当前的军事活动方向，提出了在启动国家防卫力量、行使自卫权来维护国家主权和安全利益方面的重大任务。金正恩同时阐明了朝鲜党和政府强硬的军事政治立场。一方面，无人机本身它飞到了离朝鲜劳动党总部非常近的位置，这个本身有一定的严重性，这也可能是朝方比较愤怒的一个原因。但另一方面，也要看到朝鲜的官方也需要通过一些宣传和调动来塑造韩国的这个敌国形象。
造成本次半岛局势骤然升温的起因，源于韩国在10月3号、9号和10号3次将无人机放飞至平壤市中区上空，并向朝鲜境内空投大量反朝政治传单。作为回应，朝方9号宣布完全切断与韩国连接的公路和铁路，并进行防御设施要塞化加固工程。13号，朝鲜国防省发言人表示，由于韩国对平壤的挑衅行为，朝鲜人民军总参谋部于12号发出作战预备指示，按照战时定员编制，将8个全副武装的炮兵旅团转为射击待命状态。如果确认韩方再次挑衅，必须立即对其予以打击。조선민주주의인민공화국 국방성 대변인이 조선인민군 총참모부가 국경선 부근의 보병연합 부대들과 중요 임무 수행 부대들의 사격 준비 태세를 갖출 데 대한 지시를 하달한 데 대하여 발표했습니다. 韩国方面则宣称，飞到平壤中区的气球为民间团体所放飞，并非韩国军方。15号下午，韩国京畿道宣布，由于近期朝韩关系急转直下，为保护边境地区民众安全，决定将位于朝韩交界地带的坡州市、金浦市、连川郡等地指定为危险区域。禁止市民团体在这些地区利用气球向朝鲜放飞传单等物品。根据韩国相关法律，任何参与散发此类传单的人将被处以最高1年监禁，最多1000万韩元（约合人民币5.23万元）的罚款。值得注意的是，这一决定由京畿道地方政府宣布，而非韩国总统府。外界担忧这将无法禁止从韩国其他地区放飞反朝气球的行为。事实上，自2023年底，金正恩宣布将朝韩关系的定性由同族关系改为2个敌对国、交战国之间的关系以来，朝韩之间的对立局势已经步步升级。在10月1号的韩国建军76周年阅兵式上，韩国总统尹锡悦展示了以朝鲜为假想敌的多种先进武器，其中就包括玄武5型导弹，号称可打击得到朝鲜领导层的地下掩体。随后，金正恩在10月4号视察朝鲜西部一处军事基地时，针锋相对地警告称，如果朝鲜受到攻击，他将使用核武器摧毁韩国。而随后爆发的无人机事件则引爆新一轮朝韩军事对峙。有分析指出，考虑到无论在俄乌冲突还是加沙战争中，无人机都被用作重要的攻击性武器，因此此次朝方将无人机渗透事件定性为事态更为严重的军事攻击行为。按照这一逻辑，朝方可能判断，若有能力装载爆炸物的韩国无人机能够飞抵朝鲜劳动党中央委员会总部大楼所在的平壤中区，挑衅意味明显。 한국발 무인기에 우리 국경 및 수도 상공 침범 추가 도발 가능성이 높을 것으로 예측하며 据韩国国防采购部门此前透露，韩军方将着手批量生产自行研发的反无人机激光武器 Block 1，成为首个部署并使用这种武器的国家。Block 1能够在近距离直接毁伤小型固定翼或多旋翼无人机，通过光纤产生激光束，在10到20秒时间内烧毁无人机发动机或电子设备。受到外界关注的是，据悉每次射击耗费的成本仅约为1.5美元。首先，朝鲜半岛是一个多山的地形，这种环境比较适合无人机的使用。另一方面，虽然都会重视无人机，但是两国的着眼点可能会有所不同。朝鲜重视无人机，可能是为了进攻，作为一种进攻手段，一种突防的手段。但是对于韩国来说，韩国对无人机的使用可能会更倾向于非军事手段，比如说一般性的侦察，或者是一些心理战的一些使用。半岛紧张局势持续升级，引发国际社会各方关切。在15号的中国外交部例行记者会上，发言人毛宁表示，作为半岛近邻，中方关注半岛局势发展和朝韩关系动向。半岛局势紧张，不符合各方的共同利益。当务之急是避免矛盾进一步激化。中方致力于维护半岛和平稳定，推动半岛问题政治解决的立场没有变化。我们也希望各方共同为此做出努力。对于朝鲜最高领导人金正恩主持召开了国防和安全会议，以应对韩国无人机渗透平壤一事，您怎么看呢？其实，从朝鲜最高领导人金正恩亲自召开国防和安全会议，包括朝鲜人民军总参谋长李永杰、朝鲜国防相
鲁光铁、朝鲜国家保卫相李昌大分别就此做报告，以及朝方将这件事情定性为韩方的战争宣言，同时还制定了当前的军事行动计划当中，我们不仅可以看出朝方对于这件事情的重视程度，而且可以看出朝方准备不惜一切代价来阻止这类事情的再度发生的决心。那么值得注意的是，这些年来朝韩双方相互越界散发传单的事件可谓是屡有发生，屡禁不绝。为什么朝方这一次要大动干戈呢？我认为这首先是因为过去70多年以来朝韩之间的博弈，表面上看来似乎是体现在军事层面，但其真正的本质其实是政治制度和意识形态的博弈。我们甚至可以说，政治制度和意识形态的纷争不仅是朝韩博弈的原点，而且过去70多年以来，朝韩双方一切的所作所为，其实都是为了维护各自的政治制度和意识形态。而且在这场政治制度和意识形态博弈当中，韩国以及支持韩国的后台老板美国一直是处于强势地位，带有非常明显的进攻性和侵略性，也就是一直在企图颠覆朝鲜的政治制度和意识形态。而朝鲜则处于相对的守势地位，或者说朝鲜的所作所为更多的是为了维护自身的政治制度和意识形态安全。明白了这一点，我们就可以知道，在朝方看来，韩方越境向朝鲜散发各种各样的传单，不仅仅是侵犯了朝鲜的主权，更是对朝鲜的一场意识形态侵略战争，是在处心积虑的企图扰乱朝鲜国内的民心，阴谋颠覆朝鲜的政治制度和危害朝鲜的政权安全。这对于朝鲜来说，不仅是一个高度复杂敏感的问题，而且是一条绝对不能碰触的底线。其次，跟过往的越境散发传单行为相比，韩方的行动出现了明显的升级趋向。过去韩方散发传单的载具用的一般是本身没有动力装置，只能随风飘荡的气球，而且气球上装载的除了一些美元和食品之外，还有一些攻击朝鲜政治制度和意识形态的宣传品。但是这一次，韩方居然用的是带有动力装置、可以操控方向的无人机，并且3次飞越了朝鲜的首都平壤。大家知道，只要无人机装上了炸药，它就变成了一个进攻性的武器，这是朝鲜感到自身安全受到了严重挑衅的重要原因。而且更为关键的是，根据朝方的说法，韩方这次还用无人机投放了充满煽动性的政治谣言。也就是说，朝方最为在意的不仅仅是韩方投放的政治传单，而是旨在扰乱民心的政治谣言。除此之外，更加让朝方无法接受的是，韩方居然将这种侵犯主权与挑起意识形态侵略战争的行为定性为了民间的自发行动。我们看到，在韩方无人机渗透平壤事件发生之后，朝鲜人民军总参谋部已指示朝韩边境的部队进入射击准备态势，并且命令8个炮兵旅随时准备开火。那这是不是意味着新一轮的半岛战争随时可能爆发呢？那倒不至于。我始终坚持认为，自从上世纪50年代签订停战协定以来，半岛局势之所以屡屡剑拔弩张，但从来又不会导致局面失控，演变成新一轮的全面战争，主要是因为半岛对峙双方的军力一直处于一个相对平衡的状态。美韩双方的军事装备虽然更为先进，但是却奈何不了朝方近在咫尺的数万门火炮，更何况现在的朝鲜还拥有了核武器。这也就注定了韩方承受不了新一轮半岛战争所带来的代价，而朝鲜则要极力维护自己的政治和政权安全。这样一种平衡状态，过去管用，现在管用，在未来相当长一段时间内还将发挥作用。这是我始终判断半岛不会发生大战的根本原因。那么就事论事，回到这件事情本身，我认为朝鲜方面虽然指示韩朝边境的部队进入射击准备态势，
并且命令8个炮兵旅随时准备开火。但是进入射击准备态势，并不等于立即就会射击；随时准备开火，也不等于立即就会开火，更不等于必然会开火。要知道，朝鲜国防部新闻发言人还说了另外一句话，也就是如果确认韩方再次挑衅，朝方将立即对其予以打击。这也就意味着，朝方摆出这一姿态的真正目的，是为了吓阻韩方，不得让类似的无人机散到平壤这种事情再度发生。假如韩方听进去了朝方的警告，约束了自己的行为，那朝方的攻击行为就不会发生。至于媒体报道的朝鲜准备炸毁沿着军事重镇分界线连接朝韩两国的道路这件事情，我认为只要朝方炸毁的是38线己方那一侧的道路，而不是炸毁38线韩方那一侧的道路，那就仍然是属于朝鲜的内部事务，并不是对韩方的进攻行为，更不是侵略行为。除此之外，我们还可以看到，在金正恩上台执政之前，朝韩双方几乎是每隔一段不长的时间，就会爆发一次激烈并且导致人命伤亡的严重军事冲突事件。其中最为著名的就是15年前的延坪岛炮战和天安舰事件。而在金正恩上台执政的这10几年时间内，朝韩双方虽然也是纠纷不断，但从来没有演变成激烈的军事冲突。这实际上也就意味着，金正恩主政下的朝方其实一直在理性地管控着半岛局势，并且管控的卓有成效。从这个层面上来说，我们也不应该对接下来的半岛局势过于的悲观。